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。马上我们上去修一台空调啊，这台空调不制冷，到底是怎么不制冷呢？这个要上门研究研究了啊！马上带你们看一下，一点冷气都没有啊，它就在凉风，就自然风哎。对，这就是自然风，这跟那个电风扇是一个道理。对对对对，嗯，这个是他昨天像那个调的，他自己调的高度，29度哎，你调多少度它都是这样。等个几分钟看一下啊。老板就说，这是一台惠而浦啊，这个现在开了呢，是吹自然风。马上胡师傅到外面检查一下，转了吗？没转。不是，他刚才打的29度，再等一下子。等一下，你打点才30分钟吧。哎呀，怪这蚊子多。哇，这外机这么大的？这个外机就大，怪这个外机跟凉皮的一样嘛。08年的。哇，这个外机这款那修好了吗？效果好的一塌糊涂哎。嗯，哪跟我那个一样？我那个不是志高吗？有没有氟利昂？哎呦，我去！吓我一跳！拔掉了。有氟利昂，等一会儿把它先打开，估计压缩机滚烫了。压缩机和风扇现在都不转啊，我们现在打开盖盖看一下是不是热保了，因为我们来了，它已经开了很久了。风扇不转了，风扇也不转，这个风扇不转，转吗？转，风扇转。哦，我刚才没看到啊，那就哎，这个应该是比较好解决的啊。哎，打开看一下。哦，你从楼上移下来的？你要才加的氟利昂嘛？这怎么这么多油的？你才加的氟利昂？这台惠而浦这个外机非常的大啊，这一款是当年做的比较有诚意的哦，都是大外机的，里边双排的效果肯定好。初步判断可能是这个压缩机启动器有问题啊，看一下。传感器啊？启动器。你看。哎，压缩机启动器。先。它这个不行，浇点水，看看它压缩机。刚才又插电试了一下，压缩机没启动，风扇是转了。我再到后面看一下。太烫了。这个发财坏掉了。换一个。我去搞瓶水啊。现在马上换一个这个压缩机启动器上去啊，应该是这个问题，因为它压缩机没有启动，风扇是转的啊。这个这个底轮器啊。哎，对。底轮器啊。对。高压电路。这个一共3根线。哎，对。这个的话，拔一根插一根就行了啊。通一顿乱拔，拔了不知道怎么插就完了。放个电。没电了。插一下，然后马上进去开个机试一下。插起了，开了啊！转了吗 ？OK， 现在冷气来了，来了。现在冷气非常好啊，怪这个双排的效果就是来势。它这个外机是双排的，效果非常好。我们这个现在把它修好了啊，但是看它那个管子啊，太油了，它移机去年移的。我们整点洗洁精，看看它这个有没有漏气的现象。刚才找了一下没找到，老师傅去拿了是吧？怪，现在转速非常好。来了，检查一下看漏不漏气。哎，挤在这个接头上面，这个接头啊，刚才全是油，多挤一点，下面那个应该挤。漏气啊？对，哪边？这里，你不是看着都看不出来，微漏那啥？哦，冒泡了，看到没？哦，是嘞。那现在这个粗管子啊，它在冒泡，你看，是吧？你看到了，1020。它这个移完机可能没有检查一下漏没漏气，马上我们用扳手再把它紧一下，
紧一下看行不行，不行的话，实在不行的话就只能重新做个头子啊。哦，还热了。用扳手紧了一下，不行哦，不行啊，重新做头子。你要是不做的话，要不然过段时间氟利昂漏完了，哎，人家还以为是我们没修的不行呢，还是把头做一下。马上用我们这套工具把它这个大的头子给它重新做一下啊，因为它这个大的漏，小的不漏气。像这种你要是不一次性给人家修复好的话，过段时间冷气就不好了，就会误会成我们没有修好的这个情况啊。这种情况呢也是比较常见的。对，我们做，对，马上用绞刀先把它绞一下，把这大头子重新做一下，再搓一下，把它搓光滑一点，搓光滑一点，这样的话装上去它才比较圆滑。要对准啊，对准了，然后就可以用力了。笑什么？做事一点不严谨。怪这头子做的漂亮啊，马上接上去。我们全部搞好了，空气也排好了，再检查一下看漏不漏气。行了，可以，不漏气，非常的好啊。我们现在又开机了，然后看一下它氟利昂压力够不够，如果不够的话就添加一点，够的话就不用添加啊。它漏得很慢，应该是不够的。现在下降了。行，你把它加起来，加到5个压，加好。一次性搞好。现在是3个问题啊，一个是压缩机启动器，还有一个是漏制冷剂，然后加这个修复这个头子，我们一起把它搞好3个问题。你放心，我们做的都是熟人生意。对，要不然为什么你那？对，我包你的，知道吧？我这上面生活就不要。对，这个氟利昂我们包你的，说不漏就不漏，漏了也算我们的。这台空调修复好了啊，一共就是刚才小哥讲的那个3个问题。这个3个问题呢都是比较容易出现的，所以呢这种比较明显的也是比较好修复。一共收了2张啊，要不然你们省得你老是问多少那个啥啊，这2张行吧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